南庄是一个远离城市的小乡村，在这里蔬果花卉、鳟鱼香菇农产品丰富，加上民宿山庄餐厅林立，已经成为一大特色。南庄老街是不可错过的一个景点，老街上有许多小吃摊贩，这里自然朴实的老街景值得大家细细品味。今天不带大家去看老街街景，带大家去看一个与老街同样出名的一个窑烤面包。三度窑烤面包位于苗栗南庄蓬莱山上的八卦力部落，距离南庄老街车程要20分钟，山路小径偏僻却很好走，一路上都有三度窑烤面包的指标。到这里之后往前开不久就到了，所以要开慢一点，因为它的招牌有点小，怕你错过了。从这个入口进去之后都有指标，依照指标进去就找得到了。在这绿意围绕的山里面，没有任何华丽的建筑外观与招牌，只是一个深山内的民宅，完全看不出来里面竟藏着一个美味的窑烤面包店。远远的，就算不是面包出炉的下午时间来到这里，空气中还是依稀闻得到淡淡的柴香味以及面包香。能够在这里坐拥山林之间，吃口面包配口茶，停留在这山里的时光，是味蕾的旅行，也是心灵的旅行。店门口的前方有一片空地，是个停车场，大概可以停得下5-6部车吧。这边每天早上7点就开始陆续出炉暖烘烘的手工窑烤面包，到了下午过后口味就比较不齐全了，所以如果说你来晚了就没得吃咯。所以我们如果中午过后要来的话，我们都是打电话来先订的。全麦红宝，对对对对对，哦，好在还好我们有事先订，不然现在来已经什么东西都没了。你也可以在这里边喝咖啡边享用你刚刚买的面包。每个游客都会有相同的问题，老板也回答相同的答案，所以老板干脆制作这个表格，把所有的问题答案都写在这张纸上，大家仔细看哦。我们今天来的有点晚，所以没有办法拍到老板正在烤面包的情形。这里的营业时间是星期六日一二，早上10点到下午2点。我们之前来这里都常常扑空，没有买到面包。现在换我们看到很多其他的客人来到这边，却没有买到面包。今天太开心了，因为预定，所以我们还有面包可以吃。后面很多组客人来了都没东西可以吃哦，这就跟外面排队吃美食一样，轮到你却是最后一个。看到后面的客人来到没有买到面包而失落的感觉，更显出我们这最后一份的珍贵。这里的面包全出自于自然的美味。很大一条吧，超级扎实的全麦面包，吃在嘴里是越嚼越香的。再来红宝，红宝里面是有蔓越莓，还有一些很多料哦。这是一款集合蔓越莓、黑枣以及玫瑰酱三种不同层次的酸甜口味的惊艳面包。水果总会，看看不要吓到哦，够大颗吧，跟我的脸一样大。这是综合水果，里面就是他这边卖的口味，他这一颗里面包含了所有的口味的都在里面，有很多的水果，蔓越莓、芒果都有，耶、yeah ！看老板很贴心吗？他都会给一张面包的保存方法，要怎么回温，怎么保存，然后还有
他这边所有的面包的口味里面都有它含有什么东西。然后其实我今天订的这三款面包并不是我最爱，其实我最爱的还有另外一款面包，可是我今天打电话来的时候已经没有了，就是史多伦。你看光是史多伦，你看它的内容物就有这么多种，其实它是我最喜欢吃的一个面包，跟种这个水果，这个水果总会这个是我最喜欢的。 OK 耶、yeah。这边有南庄在地小农种的黑木耳以及香菇，依照上面的价钱投入竹筒内就可以了。今天三度摇烤面包就为各位介绍到这里，希望各位会喜欢，喜欢的朋友别忘了帮我按赞及分享哦，谢谢各位的观赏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